好了，大甲镇的现场呢，大甲妈祖的銮轿正式起轿。可以看到呢，今年担任呢佛教重任的是立法院的院长韩国瑜，而他后面呢就是跟着严清标哦一起随行呢。而其实呢，旁边呢其实还有其他的蓝营政治人物，包含立法院的副院长江启臣、新科立委廖伟翔，还有其他的蓝营立委严宽恒、杨琼英也都一起到场哦。不过呢，这一次佛教呢要以这个韩国瑜他们为主，也最主要是因为呢这个马英九呢出访大陆，而卢秀燕呢也到了新加坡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呢是由这个韩国瑜来佛教撑场。不过现场呢佛教的时候呢是也是花了一点时间呢才从庙门挤出来哦。庙前广场也是挤了满满的人潮，现场的盛况空前。看到的现场，在这个大甲妈祖的銮轿起驾出庙门的同时呢，也释放了百万烟火，相当的漂亮绚烂夺目。而这个大甲妈祖的銮轿呢，从这个庙啊要挤出庙门的时候呢，其实真的是相当的困难哦，因为真的是非常多的人。而现场呢，其实大家呢也都期待啊这个迎接妈祖的銮轿哦，有些人呢也试着呢希望呢可以摸到了銮轿呢，得到一整年的福气哦。这短短的一条路呢，这个庙到这个庙前广场呢，其实这个三四十公尺的距离呢，也走了快要五分钟。不过呢，就这样子，今天呢，在子时也算是准时的起驾，也宣告呢，大甲妈祖绕境九天八夜的行程呢，正式展开。以上是我们带来的最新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